大家好，今天做个懒人凉皮，喜欢吃凉皮的朋友跟我一起做吧。盆中倒入一指杯普通面粉，半杯土豆淀粉，少许的碱面，一指杯凉水，搅拌均匀，搅成稠一点的面糊，洗面十分钟。然后再加半杯水，这半杯水可以分少量多次的去加，继续搅，搅至能挂住勺子的细面糊就可以。然后凉皮裸裸刷油，倒入调好的面糊。薄厚根据自己的喜好，水开上锅蒸，蒸到起大泡就可以了。然后取出放入凉水盆中过凉，上面再刷一层油防止干裂。这样做的凉皮特别的柔软劲道，喜欢的朋友收藏试做哟。视频都看到这了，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呗。然后浇上调好的料汁，放点辣椒油，再放点自己喜欢吃的配菜，搅拌均匀就好了。